屏东县雾台乡的大武部落在八八风灾之后受创严重，部落族人返乡，用在地农业和生态旅游一步步走出部落的新希望。元宵节提灯笼放天灯，不过不论是冉冉升空的天灯，还是一盏盏手提的花灯，虽然带来了浓厚的节庆气氛，却留下环境的负担。如何保留文化又可以对环境更友善呢？风灾外加观光的垃圾爆量，台东已经累积了将近20,000吨的垃圾，无处可去。重启焚化炉或是跨县市处理都惹争议，到底垃圾将往何处去呢？零废弃的愿景在哪里？各位往我们的掩埋场走，我们掩埋区大概将近4公顷左右，对，4公顷左右。那设计深度它是一个锥形的，它最深的深度是12公尺。往后看一下，这个我们掩埋高度已经将近1层楼了。建农垃圾掩埋场收纳全台东市的废弃物，容量有335,000立方公尺，目前只剩下7.5%的掩埋量，已经接近饱和。台东县一共有13座垃圾掩埋场，几乎都和建农垃圾掩埋场一样有爆满危机，尤其是卑南、成功、关山、鹿野等人口较多的乡镇，剩余的掩埋量都低于10%。各乡镇的掩埋场都是早期新建的，到现在也陆续都接近饱和了，特别是我们台东市占人口一半的建农垃圾卫生掩埋场也已经差不多是饱和的状态了。所以我们的垃圾在过去几年都是委托外县市来代为焚化，最早是屏东县，那再来是高雄县。2016年下半年，全国最大的焚化炉底渣再利用处理厂应成公司涉嫌滥倒焚化炉底渣，污染台南安南区多处余温，炸领各县市处理费38,100多万元。谢姓负责人等9个人被台南地检署依违反废弃物清理法和诈欺罪起诉。收受144,000多公吨的事业废弃物，连同其他不详来源之一般有害废弃物及事业废弃物混同掩埋堆置在施某所借得或租用的余温，经本署检察官查获的有4处，堆置回填面积达50,000余平方公尺。焚化炉底渣被堆得像座小山，原本蓝绿色的余温池水被染成紫褐色，经水质化验已经超过人体健康环境基准。这起事件爆发焚化炉底渣无法去化的问题，高雄市政府为求解套，转而要求外运垃圾来代烧的县市政府必须载回底渣筛分后的再生力量才同意继续代烧垃圾。要求由他来代烧垃圾的这些县市，包括云林县、包括澎湖县，还有我们台东县必须采这个互惠的这一个机制，也就是说他免费来帮我们烧垃圾，可是烧了一吨的垃圾我们要运回1.8公吨的这一个由焚化底渣所来处理过以后的这一些再生力量那回来处理。垃圾分类，落实分类，垃圾减量，垃圾减量，底渣不进台东，底渣不进台东，落实分类。违法请到底渣，污染余温的疑虑未除，台东县民无法接受以代烧垃圾换回更多底渣的互惠办法。虽然台东县环保局在再生力量使用说明会中强调，公共工程的确会用得到，而且会严格把关再生力量的品质，但显然无法说服县民接受再生力量运回台东。那里面的底渣有很多还含有大爱心、都连本等等，毒性还非常的高。那如果它是一个可以用的东西，为什么还会到处流传？它不管力量的使用包括什么？包括一些田地工程，包括道路工程，这些都是可以来做运用的。它一定还是会碎裂渗到泥土，还有渗到我们的饮水里面，再透过食物链来污染台东的土地，污染台东的农业。我们运回来这些底渣，它还要包括有什么？要有这些检测的报告，
符合国家标准这些检测的报告。那我们自己呢，我们自己要做什么？将来如果说我们这些底材运用的话，我们一样要做这些溶出线的报告。那还包括什么？我们监测土壤，监测地下水。现在是我们拜托人家烧垃圾，还是人家拜托我们处理炉渣问题？这个是本末倒置嘛，对不对？尤其台东哦，台东没有那个能力处理炉渣的问题。11月1号以后就都没有往高雄送了。那因为就是因为底渣，他们要求以一吨垃圾换1.8吨的底渣来做交换。那这部分的话，连带影响我们没有办法往高雄转运。那所以说，现在我们是还是采变成全掩埋的方式在做。2016年，台风遭遇尼泊特台风肆虐，受灾严重，有12,000多栋房屋受损，2200多户已经没有办法住人，产生数万吨的垃圾，到现在还处理不完。其中数十万棵枫岛木暂存在日本西北岸湿地，因为现场无人看管，被许多民众和清运业者倾倒大量废弃物，还放火造成闷烧，环境非常糟糕。风灾太大，很多农业的老业网、水管还有钢索数量太多，所以我们市长紧急拨，就是用这个空地，然后让民众来堆置。如今高雄市不再协助处理垃圾，各乡镇市即将饱和的掩埋场马上拉起警报。台东市公所在建农垃圾场外围另辟临时堆置场，被台风摧毁的往事等农业资材堆叠成一座山脉。后端处理比较麻烦一点，那堆置这个厂的数量高达3万吨，那有掺杂一些树枝、泥土，还有废弃物都有。那所以我们现在分类是初分类，但是这个因为掺杂了许多东西，所以分类状况还比较麻烦一点。这个要做完要多久？这个我们也没办法预估了，因为这个量太大。台东的垃圾掩埋场今年内将陆续饱和，垃圾风暴风雨欲来。台东县政府紧急规划活化工程，将开挖掩埋场，把不可燃和可回收物筛选分类，重新压缩打包，来延长掩埋场的寿命。台东市每天大概7到80的公吨的垃圾，那其实我们预估本来是预估年底就会饱和，那因为幸好有环保局做一个活化计划，实际操作之后才知道那效益在到哪里，那我们评估大概会多延长6到10个月。陆续从我们的台东市的建农垃圾卫生掩埋场，还有我们卑南乡的卫生掩埋场，还有关山镇的卫生掩埋场，那我们来进行活化，预计可以活化4万、16,000、18,000立方公尺的这一个掩埋的容积，分别会在我们今年的7月底，还有10月底、11月底就可以来完工来使用。即使加上活化工程，掩埋场大约只能再支撑1年半，台东地区的垃圾未来能往哪里去？2016年5月，台东县环境教育中心正式揭牌成立，将作为宣导资源回收和废弃物处理的教育平台。不过，这处已经闲置10多年的场所，曾引发台东居民大规模的抗争，因为它是一座从未正式启用的垃圾焚化厂。面对未来的垃圾危机，台东县政府抛出考虑启用垃圾焚化厂这一颗震撼弹。高雄或者是台南，甚至是其他县市都讲得很清楚，我们如果说我们永远不用这个焚化炉，永远要依靠别县市，挪威。1998年，行政院推动一县市一焚化厂政策，计划在台东新建日处理量300公吨的垃圾焚化厂。2000年，环保署通过环评，在台东地区掀起一波波抗争风浪。我连打你都有。因人我咧讲，迄两支就是，哦，得个买了迄两支，吼，迄两支就是文化路的烟囱，啊，离阮家差不多700公尺吧。一抬头就看到垃圾焚化厂的烟囱。陈瑞明老先生为了自己的家园，号召在地民众联结全国环保团体，花了大半辈子投身反对焚化厂运动。零污染呢？无论是空气还是水，都是零污染的。大家生活得好好的，为什么要来做这个焚化炉呢？是啊，结果。桌上的抗争文宣和简报是居民对抗焚化厂的血汗历史。
从2002年正式动工到2005年完工，即使台东垃圾焚化厂还是盖起来了，在地居民仍持续揭发弊端，抗争到底。你地方抗争无啊，我向中央抗争。在我的资料内底，总统府、行政院环保署、啊环保局、法务部、调查局，我公文安尼，吼，一张地给烧去哩。他在这边就是那个中控室，就中央控制室。那厂内的机械设备基本上全部都可以在这间去启动。由于当时签订的 BOO 合约中明定垃圾量不足八成，也必须以八成焚烧量来计算处理费用，以保障厂商的利益。而台东一天的垃圾量，因为推动资源回收政策，当时从180公吨减到120公吨，垃圾量严重不足。县政府每年要额外贴补1亿多元，因为不符合效益，迟迟没有启用营运。最后，厂商和台东县政府对簿公堂。2011年，法院仲裁，双方终止合约。台东县政府以19.6亿元买下焚化厂的产权，而这笔钱由环保署分16年支付。我们指着中央，你环保署，你错误的政策，你要为你自己错误的政策，你自己负责。这笔钱，我们台东是一个穷县市，我们不应该赔这个钱，你要有点中敢赔。那我从87年控制到今嘛啦，到今嘛还佫行出来，我已经老态龙钟啊呢，还佫如果有着这个坟墓咯，你行出来，咱今日咱来想，咱今日有生之年吼。你若无拍拼、无反对，后下咱就行行顺顺，拢会救嘛咱。台东县垃圾焚化厂要不要启用？经过一年的评估，台东县政府在2017年1月举行垃圾焚化厂修缮和委外经营可行性评估公听会。顾问公司表示，厂区经过10年的闲置和环保法令的逐年加严，焚化厂要启用，得先耗资3.5亿元修缮升级。如果要修缮的话，我们会强烈的建议就是要做一些所谓的更新升级。台东厂的废气处理系统在那个铅隔汞重金属的部分，那后来因为在1995年法规有加严，所以这个部分是不符合法规标准。如果说基本的修缮大概要花2.6亿，那升级的话大概会花接近3.5亿了。经营如果采取 ROT 模式，交由厂商修缮后营运20年，每天的处理量必须维持在85%，也就是每日焚烧255公吨的垃圾才符合成本效益。但是台东一天的垃圾量少于120公吨，连一半都不到，每吨垃圾的焚化成本将因垃圾量不足暴增3倍，加上还要支出处理底渣的费用，全部加起来甚至比远距离送到高雄市处理还要贵很多。可能就是只处理台东县垃圾的话，那县政府以后要付给厂商的钱，从900多块到会暴增到2700的哈，县政府还要负担那个后端的，就是产生的那些底渣还有稳定化物的一个处理费，所以整个单价大概会从1600到3400。10年前起炉停炉的理由跟现在一模一样，没有任何的改变。我们国家都已经赔了20亿元停炉，还在起焚化炉，这是一件很难以想象的事情。启用焚化炉的成本对台东县来说实在太贵，顾问公司分析，必须靠代烧邻近县市的垃圾或开放厂商焚烧一般事业废弃物，才能符合成本效益。因为这个厂的余裕量实在太高了，假设只处理台东县废弃物的话，它的余裕量是很高，所以这个部分那厂商要考虑那个处理成本还有运具的一个问题，所以这个部分的一个使用可能没有办法这么乐观。如果说能够透过区域合作，花莲的部分进来的话，那一随着它的那个进来的量增加，你的处理成本就可以降低，除了这些方案以外，那因为这个余裕量是不是开放厂商来收一般事费？我们反对台东成为东部的烧垃圾中心，而垃圾减量目前是国际的趋势，可是我们垃圾越减，我们的负担的成本是越高，这等于是变相惩罚垃圾减量。烧屏东的要环保署在交通补贴、代烧补贴，还有转运补助，然后包括还要去协调花莲，甚至要跟宜兰去竞争抢垃圾，那再加上远距的第二次污染，所以我想大费周章的把垃圾拿来台东烧，
只为了你要顾及焚化炉营运的利益，你跟厂商保证利益，可是其实是整个是扩大台东的环境污染。垃圾焚化厂紧邻台东市南侧，距离市中心大约只有2公里，四周都是稻田和菜园。当年垃圾焚化厂完工验收，市烧垃圾所产生的空污和异味，至今仍让台东市民十分诟病，强烈反对县政府启用焚化厂。民国高达系统汽修产生大量的恶臭，所以它在硫化物跟氯化物的处理的部分，它其实是有问题的。最重要的就是那个废气净化系统，我们会考虑以后会改采那个所谓的触媒式滤袋，它基本上可以减少大概90%的那个气状的氮化锌排放。那咧烧南方哦，就烧伫阮方里去；那咧烧北方，就烧伫方国、方国、方国、方言吼。声一公里搁听会到，一公里搁听会到，臭味吼2公里搁听搁闻会到，这咱烧吗？来。工作不力，戴好心的，这一个问题，政府讲要怎处理无？这农作物要怎办？种出来菜要去买提队，种下丢要买提买队，还是要靠大家的垃圾分类啦。你如果说一些塑胶什么，你不好好分类，还是进来的话，哦，那当然那个戴好心难免啦。为什么管政府爱这个昂贵又肮脏的焚化炉，啊，不爱去做别个政策？别个政策是啥物？我建议。这就是推动零垃圾，要用零废弃的方式，是我们共同的目标。就是各家大家扪心自问，也知道短期内不可能达成的。亲爱的乡亲，大家好，资源回收车已经来了，请您将纸张、铁铝类。台东县每年产生88000多公吨的垃圾。由于发展观光业，平均每人每日垃圾产生量1.089公斤，高居全国第二。垃圾回收率虽然有逐年进步，但仍略低于全国的平均水准，目前位居全国第11名。所以不论从源头减少垃圾量，或者加强资源回收再利用，都还有努力的空间。这些生活垃圾你把它混在一起，把塑胶啦、厨余啦什么混在一起，你大概只能用焚化跟掩埋，因为你就没有办法把它好好当成资源看待。但你如果把它分为别类分开来的话，它每一种可能都是资源物，然后有它更好的处理方式。因为你分类变少以后，你真的不需要那一座焚化厂。从垃圾的性质来看，依据环保署2015年的统计资料，台东县弃置的垃圾当中，以纸类占37.92%最多，其次是厨余有35.95%，和塑胶类占16.77%。这三大类如果都能确实分类回收再利用，将可以减少90%以上的垃圾。零垃圾的目标并非天方夜谭。推动零垃圾会让咱的粪扫降到上低。啊，第二就是吼新辟垃圾掩埋场。啊，垃圾掩埋场伊的代价一年加加2000万。咱若要有焚化炉烧吼，一年至少要1亿外，上届保守的统计。啊，咱是要开2000万，还是要开1亿外？开1亿外，阁会伤害咱的身体，唔呐伤害咱的身体，阁会伤害台东的产业。我上任的第一天，我就找国台署，找县政府所有土地去找，真的没有适合的一个土地让我们可以使用。各位可以想象看，如果真的有这个土地，一公布的时候，大家会不会反弹？你焚化炉起来了，难道我们就不用盖掩埋场吗？今天有这么多专家在这边，我们灰渣掩埋场要不要盖？灰渣掩埋场你要盖，灰渣掩埋场盖，那另外跟收宅去1亿元就可以解决吗？同样的面积，不可能，想要让它污染源更严重，所以起那个焚化炉绝对要更加侪钱。目前加户垃圾的焚化量只占全国24座焚化炉的65%，其他余裕量都被拿来处理一般事业废弃物。环保团体认为，不论垃圾焚化的区域整合或再生力量去化的问题，环保署都应负起责任，避免垃圾大战再度上演。环保署在这边其实是要负担非常主要的责任，包括底渣怎么样子处理，包括它的区域调度政策应该怎么办，看它是要选择什么样的一个方式，是要垃圾送到外县市去处理，然后回应1.8吨的底渣回来，还是自己考虑到这个财政的负担，还有这个垃圾处理的一个自主性，他自己焚化炉要去请用，这是他自己要去
这个全盘的去考量。去年十二月废青法才刚刚通过，所以环保署不能回避，就是只施压给台东启用焚化炉，而没有去谈它的垃圾分类减量政策。台北市花杜鹃花。台北市政府从2000年七月开始采行垃圾费随袋征收政策，从源头减量，鼓励资源回收。十年内，垃圾清运量减少了69%。目前正在评估让内湖垃圾焚化厂退役的可行性。我想这个垃圾站处理以后，大概下一步应该是处理内湖的焚化炉。如果可以的话，要让它退役。如果拥有270万人口的首善之都台北市，都开始要减少垃圾焚化厂的数量，台东县民不太能够明白，才22万人口的台东县为什么要启用垃圾焚化厂？我觉得台东县政府应该在趁这个时候做一个很重要的宣示，就是说我们应该去面对我们的垃圾，就是要减量。那台东既然自诩是要成为一个国际观光的都市，观光这件事情不是只有靠好山好水，如果台东县有办法在这边利用一些奖励等等的一些措施，让民众把整个垃圾的量减少到一个程度，那它不是一个很新潮流的东西吗？我们应该走在时代的前面，而不是站在时代的后面。